咳嗽一直反反复复不好，但是做 CT 又一切正常，是怎么回事呢？只要是咳嗽呢，不管寒咳还是热咳，本质上呢都是肺里的寒气没有排完，即使是热咳呢，也是寒极生热。所以呢，从根本上讲，还是要排肺寒。可以用大米加生姜和葱白煮粥喝，帮助身体发汗排寒。粥呢，一定要煮得极其软烂，好消化。不要吃任何生冷、寒凉和甜食，因为这些会加重咳嗽的症状。还有，一定要注意保暖，哪怕一直是在微微出汗的一个状态，也不要减衣服。这个时候，你要是觉得稍微凉爽舒服一些，都有可能加重咳嗽。我们还可以用手呢，顺着两侧胳膊的肺经拍一下，从上面一直往下拍，尤其到尺泽穴这个位置，要多拍一会儿，两边的胳膊都要拍个5到10分钟。然后呢，再用手拍拍后背的肺腧穴。如果没有人帮忙自己拍的话，我们可以这样，用手把另外一只胳膊拖到最高，然后呢，用手这样用力能够到的后背的这个穴位就叫肺腧穴。左右的肺腧穴呢，也是各拍个5分钟左右。肺腧穴呢是可以补虚清热的，所以咳嗽的时候拍一下，有助于咳嗽的恢复。当然，如果有条件的，可以自己在家里艾灸3大穴加肺腧穴，效果会更好一些。